和。跟吴先生一起离开宣家。对，和我。我和你，没有什么私事好聊的。如果你要聊公事的话，球上除了鸟、蝙蝠、蚊子、苍蝇和飞机以外，唯一会飞，不对，我是来向你请教的。啊？我和董事长都尝过你做的菜了，你做的那个菜呢？